大家好，大家看一下腿目，大家有看过上面的照片里面的人，会不会知道他们的名字吗？对，还有蒋渭水，还有鲁迅，以及侯文勇。那我再问各位一个问题，各位知道这些人有什么相同的经历吗？我好像没有答案哦。再给大家一个提示，我们100块上面的我们国父孙中山，他也是有这个相同的经历的。好，公布答案，没错，他们都是医学系的学生。那各位大家好，我是来自台大医学系2年级的陈冠宇，我今天要来跟各位介绍我们医学系相关的课程。那大家有看过这个吗？哦，no，但是我们今天不是要讲毁灭之刃，我们今天甚至不是要讲呼吸这件事情，我们今天是要讲跟呼吸一件非常相关的事情，叫做打呼。各位有打呼的经验吗？或是知道自己的家人或是朋友有过打呼的经验吗？打呼其实在以前我们会认为说是好像是睡得很好的一个表征，但是事实上，如果是你用医学角度来看的话，打呼其实代表说你睡得比较不好的。那我们今天就来探讨说为什么会打呼。首先，打呼有第一个成因，通常是因为你的呼吸道比较狭窄。那这个我们等一下会有图解的方式来跟大家说明。然后为什么打呼其实是代表睡得比较不好？因为你如果打呼，其实你就有可能会发生睡眠呼吸中止，也就是说你的睡眠会断断续续的。那我们都知道连续睡眠的重要性，所以你如果断断续续的，那当然是睡得不好。那再来，你如果有发现的话，好像男生会打呼的几率是不是高于女生？那为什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呢？其实是跟你的生理结构是有关系的。好，那首先我们就来看一下为什么呼吸道比较狭窄会造成打呼的现象。来，这是一个躺着的人，那我怕各位没有办法想象，所以我今天就召唤了我自己出来。好，让他躺下。看一下蓝色的这个，蓝色的这个代表的是空气，也就是说我们从鼻子呼气进去，通常要经过我们的呼吸道，然后呢，通过我们的喉部进入到我们的肺，这样子我们才会有氧气可以供给我们的身体任何一个组织有去正常的行驶。但是你看一下这张图，这张图是一个堵塞呼吸道的一个情况，也就是说，它的舌头这样子掉下来，或者它这边的肌肉太松弛了，所以它挡住这边呼吸道。所以蓝色的空气从鼻子吸进来之后，它就被卡在这里了。卡在这里就代表说它没有办法进入到我们的后面，我没有办法进入到我们的肺里面进行生理作用。所以那为什么打呼会产生声音呢？其实就是因为我们的鼻腔在这里跟空气产生了共鸣。大家知道口哨要怎么吹吗？我也示范给大家看，其实就是这样子。刚刚的共鸣腔其实就是在我的手心里面，所以这是同样的道理，就是你的共鸣腔就是在鼻腔。今天你的空气在这里出不去，它就从这里出来，然后在这里产生共鸣，这就会产生打呼的声音。那再来，右边这张图呢，是一个正常的人，他应该要有的呼吸表现，也就是说他从鼻子进来，他的舌头没有掉下去，他的肌肉没有松弛，他的呼吸道是打开的，所以他的空气就下得去，这样就是一个正常的情况。好，那再来我们来解释为什么会产生睡眠呼吸中止。我们就算在睡觉的时候，我们也是需要呼吸嘛，只是有可能呼吸的比较慢，比较规律。但是看这张图，如果你今天呼吸道被阻塞了，那你的空气就过不去了，那我们还是要呼吸。那这时候你如果一直呼吸不到空气，你的脑就会缺氧，最后你就会走向死亡。可是你的身体不会让你发生这件事情，它就会把你叫醒。所以把你叫醒了，你就会在睡眠中唤醒，而且这样一直反复的睡去起床，这样你的精神就会不济。那如果你今天一直呼吸不到空气，你的心脏就会越跳越快，因为你的身体就是缺氧状态。所以我们生物是有学过，你的心输出量越高的话，你得到的氧气就会越高。那这接着也会造成高血压的问题。重点来了，那我们要怎么改善呢？那这边给大家3个建议。首先，你如果改用侧睡的话，其实是一个好方法，因为我们前面是一个平躺的状态，那你的舌头啊，或者你的肌肉就很容易这样子压下去，挤压到你的呼吸道。再
来，如果避免熬夜的话，熬夜、喝酒还有作息不规律，都会造成你的呼吸道比较狭窄。所以你要尽量避免这件事情，就可以有效的减缓打呼。再来，因为呼吸道的原因，有可能是因为你的肌肉它太松弛了，所以你如果用手术把那些比较松弛的肌肉把它割掉的话，那其实对打呼的治疗也是很有帮助的。那大概就是这样子，希望大家对打呼有更加的了解，而且对于它的相关治疗方式有进一步的认识。那就祝大家一夜好眠，谢谢大家。